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西啊。那个米宝嘛，最近不是睡觉老打呼噜嘛，准备带他去南京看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米宝。那个刚才找个地方，然后在这边动物园嘛，米宝非要先来动物园玩玩，然后我们顺便先吃点饭。然后现在准备先去吃个饭，吃了吗？看一下吃的东西还是挺多的。是没有。然后简单的吃一点中饭，等会带他们去玩玩。啊，米宝现在就先嚷着先要玩，你要玩啊？米宝今天这种小盘子吃了第2盘子了，让他走还不走，还说等会要再上动物园逛一圈。吃光了，不能浪费。快点吃吧。买了一张那个双人票，准备带他们进去转一圈。看一下，我们今天坐一个游览车走。好，我们出发喽！带这些东西。米宝特别喜欢动物园。哦。你回来还可以再出坐一次。一群人。所以我下来。好啦，是从哪个地方给他起个名？看一下。米宝，你要去看那个大猩猩吗？哇，那个大猩猩好大。我们带他到面前。好。是不是在赶秋千啊？肯定在奇怪。小绿。看到它呀？拿着你看，没事没事。哦。有玻璃，你摸一下这玻璃。猜猜看，哪个是红猩猩的手掌？这边那个樱花开得很漂亮。糖宝比米宝还开心，糖宝。爸爸。米宝看到那个大象，慢一点。米宝，你慢一点哈。糖宝，你能看到吗？让米宝和他妈妈和莹莹去坐一次这什么摩天轮，这比较小比较矮。然后刚才莹莹说不敢坐，米宝说他要保护他。米宝给爸爸打个招呼。看我跟糖宝，我们俩就不哭不闹，对不对？我们俩在下面玩，看，这边有棵这个樱花啊，很漂亮，满满一束。这能吃吗？然后准备到那个夫子庙那边地方先转转，然后明天带他去看一下那个是鼻子问题还是那个扁桃问题。哦，米宝要吃面的，我们准备先带他去吃个面，好不好？米宝，我们现在在哪里啊？在这里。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夫子庙吗？这边好像是那个张园，我们就不去玩了。之前带米宝进去过。这边有各种吃的，传说中南京咸水鸭，到处都是。找一个有面的地方吃个面。吃吗？啊，土豆，来一个土豆牛肉盖饭，然后再来一个皮肚腰花，来2个烧饼。甜的。啊，米宝想吃这个什么烧饼呢？南京的烧饼据说里面有那个叫什么鸭油，所以显得比较香。我不想吃这个种子。不想吃种子，那是芝麻。我不想吃芝麻。没事的。他妈急死了！你不能吃，你还小，好不好？哎呀，皮肚腰花面，让米宝也要吃，先给他来一点。米宝想吃面条，所以我也就配合着吃面条。莹莹吃了一个土豆的盖浇饭，糖宝就馋坏了。还是我这里面东西比较丰富一点，有皮肚，有腰花。
米宝小朋友刚才吃了2小碗面条，又吃了，现在正在吃半碗米饭，估计饿了哈。那个，然后找个朋友帮忙啊，已经那个挂上号了，然后现在准备来排队，看一下，人特别多。这个人实在太多了，前后跑了差不多1个小时，才把这事情给搞定，累死了。哎呀，带小孩去个医院真不容易，这边。看一下，马上就轮到爸爸给你挂的号费是你将来长大要不要对爸爸好？不要。不要，要不要给爸爸买好吃的？不要。也不要。那要不要给爸爸捶捶背？要。要。这就他们那个医生啊，这2天来回颠倒来回跑啊，然后今天又折腾一早晨，刚才才拍完片子给医生看了，好像还可以。医生说只是扁桃有点大，是不是？好像不需要动手术，或者动手术时只需要切除1小块。先看看吧，大家有没有好的方法能让扁桃那个变小的？他这个好像不需要动手术，没那么严重。米宝，回家我们要多喝水，好不好？我们把嘴巴闭上，用鼻子呼吸睡觉，好不好？好，到时候大家有什么好方法就留言给我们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拜拜。Hello。拜拜。他猫都睡着了。